多，为你受着三命解释。你是我的心肝宝贝，艰苦人做平辈。三暝在梦中，思念过一回，对天涯找无你一个。爱相信一生做伙，有甘甜有苦过。阮会来体会，有情人真心话，我会来拼到底。人生相逢，随随来伴一回，欢喜来行同齐。三暝在梦中，思念过一回，对天涯找无你一个。爱相信一生做伙，有甘甜有苦过。阮会来体会，有情人真心话。妈，你袂感觉这件代志真奇怪？这个老天顶除了甲志明生做一模一样，要啥无啥，竟然会用互两个心理上相的大人物遮尔听伊，要互伊做世界集团的董事长，除非因私底下讲好啥物条件。你即摆咧讲袂输我咧小谈恁的公司共款了。这毋是无可能的代志哦。咱甲因考考转来，你甲伊问因好啊。你莫想要威胁我。明珠，天你毋是这种人啊！你拄仔认后生，你连伊爱食啥拢毋知，你即马就遮尔了解伊啊？你告诉我你拍歹人的气氛，请来跳药单的是人是鬼，你敢有把握？你惦去啊！阿姨也要带添丁转来见证，我讲过啥，你拢袂去的啊！你即马啥物话，拢莫阁讲啊！阿姨，我真正毋知你咧想啥啦。啊，毋过真正哦，对华公司做生意，我真无兴趣。你嘛无需要安尼气噗噗，甲大家安尼玩啦。你会安尼讲，迄是因为后壁有两个大人物伫挺你，莫伫遐假无辜啦。啊，阁有你啦，老阿姨，你找这个时机，甲后生放转来，真牛啦！这块算盘连我拢拍袂出来。你哦，真厉害啦你！创啥？你甲我放手哦！你安怎骂我不要紧，你讲到阮老就袂到呀。讲吧，回去咧。我无啦。点怎样？是甲阮妈去放过。是恁妈唔对，先叫伊回去咧。你若这是有代志吼，愈来愈乱尔，麻烦你啦，先放过。哎呀，别人无多无水啦。拜谢。你但要派个机人尔啦。你头一遍来啉咖，你莫做到恁阿妈妈咧，愈看你愈看愈艰苦啦，好无？这就甲你讲过，好野人厝内就是安尼啦。念的哦抢财产啦，念的要坐公司，有无？是不是安尼？你较掂会安怎想？然后你啊，歹势，这囡仔哦，你讲啥？你莫甲斟酌听啦。是我较歹势啦，添丁，啊，这件代志你唔通放伫心内呢。辉弟啦，我头拄啊咧公妈听我是安尼讲的啦。我讲阮爸，伊是我真重要的人，我希望伊会当健健康康，无烦无恼。我嘛是甲林家的祖先咧禀报的，嘛希望讲林家祖先哦，我都有能有啥，我都做较到。啊，若无，我拜老家公妈就好啊。我知你真友好，啊，你莫乌白乱讲话好无？啊，我生意老哦，拜老家公妈提供地道啦。好啦，朋友搁等我先来。我来去啊，我来去啊。喂，小丁啊！明珠啊，这家经过这么多风波，啊，恁两房真无简单，才搁做伙，
即马添顶转来，你搁要开始闹暗？妈，我会怀疑毋是无道理的。啊，毋过你是为着你家己，你要为志文争取会用的啦。啊，毋过毋要安尼量啦。你爱什么时阵才学会晓甲人参详哈？平叔，准讲，你若互添丁今日休白夜，我绝对袂怪着你。坐下你啊，辛苦辛苦。是了，医生怎讲？伊讲啊，我的状况还是同款啊。伊建议我叫我出国接受治疗。出国接受治疗？阮捌伫咧国外找到一个眼科的权威，我头拄仔有问过我的主治医师，伊嘛赞成我过去看卖。那安尼什么时阵要出国啊？我嘛无确定啊。毋过阮爸甲我讲，伊除了希望我会当接受治疗以外，我阁会当出国行行，离开台湾这个伤心地。那你对你来讲咧，这敢真正是伤心地，敢真正无任何人、任何代志值得你lưu恋啊？有啦，本来我希望哦，我目睭若是好啊，你会当带我去食迄间臭豆腐，阁有足济台湾小吃。啊，毋过看起来即摆无机会啊。你啥物无机会啊？你安尼讲，代表讲你袂转来啦。你只要拿顾食的尔。唉，原本啊，我想讲啊，要带你哦去看台湾所有的风景，食所有的台湾美食。啊，你嘛知我的个性，我话讲出来，我一定做到到的。上重要的啦，你阁唔知影讲，若我生喺外因兜的，真正是你家己的损失啦。好啦，若无等我转来，你才带我去。那安尼你什么时阵要出国？阮爸希望愈紧愈好，所以我甲物件收好啊，我就会走。遮紧哦！无安尼啦，我先带你吼来去我讲迄间臭豆腐店去食臭豆腐，当做一个践行啊，好不好？免啦，等我转来才搁讲。那安尼我敢会当出国去找你？你要找我？安怎敢无方便吼？袂啦，若无等我伫咧国外学完了后，我再甲你联络。好啊，安尼讲定，来大哥哥，请来。来，大哥哥，说到没做是小狗啊。哦，啊你安那？买就早起顿来半点钟久。啊，就早顿啊。来。啊，我毋是甲你讲食饭人我袂消化，叫你买三明治。我太哦，卖食。来，我甲你讲，来，你坐一点，我有话要甲你讲。当然啦。你坐啦，你坐。我甲你问。迄个，即几讲我无法度啦，你无用啉家代志吼，拢无甲你问。你昨规暝无转来，啊啉甲食饭，搁才赶紧走，啊你是？诶，你去钓着迄个我乌面目镜迄个大小姐的哦，无啦，无成功啦，是的。无成功啊？
打了还未开始，你就失恋啊？你想来冤家哦？无啦，就安怎就无安怎，就人要出国。要出国啊？伊要去倒去？我哪知？我哪知讲哦，伊要出国接受治疗啦。啊，辉弟啦，辉弟这世人我是无法度吼，要着伊做女朋友啊。我失望啦，我嘛彻底失败啊，这届你赢。所以后间唔管吼，你爱我做啥我就做啥。我看我过去啊，我来做和尚好啊。你乌白乱讲啥？人去做和尚做尼姑，迄是看看俗世万言，再来放下要出家。我甲你讲白吼，要出家这唔是要互人迄个逃避现实用的哦，哈。我唔是逃避现实啊，拜托。啊，人就20外，唔肯接受我要出国，我受法度呢啊。我问你一个吼，你敢有真心向伊表达你的心意？有啦，啊有还袂讲完哦，就失败啊。哦，是啥物话还未讲完就失败？无啦，人袂接受我的爱的告白，我是当安怎？啊，而且人是要出国接受治疗呢。啊，我是有啥身份？我是有啥理由共留落来啊？我真正安尼做哦，我想要自私，我敢毋是啊？我你讲，你唔过唔是普通讲尔你啊！伊要出国，你袂用对起哦。机票才歹买是无？你若真心你爱伊，你去外太空，你嘛就对起啊！你是安怎？等下才加他们靠北靠母，你是安怎？别讲，这庙的啊，讲的莫歹听啦。我这庙的 CEO 啦，我要讲啥就讲啥啦。我若无讲清楚，你这鱼缸生菇啦。我安尼啦，我较过我抢救皇大帝来甲你开始。没，你讲做清楚啊。安尼好，我你讲爱做男子汉大丈夫，吼！你等下行出去，当伊的面，你才甲讲我爱你。了未？好，让你决定。我今晚来去爱的告白。万一若是用拍情吼，我就无叫做刘甜甜，我叫刘阿姨。来，饭馆继续好食。你小等。我这个一桶呀，一套餐连3发你是。啊，后间要买一根有够歹食。我无甲你讲，我无爱食饭圆，你